的众百姓，请来用欢喜较无的心，呼求伊玛内利，请来就近伊玛内利。虽然人生性命有夭折、征战、交战、拖磨，请来，咱来祈求以马内利，请来夜头午望圣囝婴儿降临，请来听候圣囝要来临，请来请来以马内利。
我的百姓啊，当要预备道路，因为有一位童女要怀孕，生下一星婴儿，万国万民因他欢欣，他名称以马内利。今日婴孩为我们生，他名称为奇妙的策士，和平君王，全能的神。他要掌权作王到永远。有婴孩为我们生，他是万主之主，万王之王。有圣子为我们降生。
有天使对约瑟讲：无得惊，你着带玛利亚做某，因为伊要对圣神怀胎怀孕生囝，你着甲伊号名叫耶稣。无得惊，我的百姓啊，将家兄交托，着交托，因为上帝要甲你伫地，上帝要甲你同在。